城市要发展道路甲交通建设就是根本，所以淡市干务局回顾这一冬来新起道路桥梁甲路边养护就是焦点。其中办理亚太国际棒球训练中心顶13件重大工程经费已经高达167亿。另外，伫特色公园开发，包括明年底将完成的港滨历史公园等等，总经费卖8亿8千万。可见市府的重视。在这么多成果当中，干务局嘛特别邀请春和剧团的演员，以顺利大平安作为主题，将硬邦邦的工程成果用演的，确实让人印象深刻。我们台南公务局呢，为了沙仑绿能智慧科学城的便捷路网，已经将高铁沙仑台南站跟南154线道路做一个快速便捷串联，还有台南归仁13路串联到关庙的道路工程哦。关庙是不是就是那个我的婆婆怎么那么可爱的那个拍摄地点？对，bingo。哇，那很有名哎。还会有台86线大潭交流道匝道拓宽工程，所以可以说是条条大路通台南呐。哇，真的很顺呢。道路建设当中，串联南科4大工业，沙仑历年科学城的路网爱疏通八达，嘛到哩213亿，更是变经济发展的焦点。可以从北外环呢，那经过这个系统交流道，经过中山高，然后呢北上，那也可以直接呢进入南科，所以呢，它会改变我们这个台南市目前呢都是从中山高，然后东西向的方向呢进入市区。未来的话呢，我们可以从北外环呢以南北向的话进入这个市区呢，所以交通是有很大的这个改变。那港湾大桥呢，它可以把安平旧市区呢连接到这个永华路，所以未来的话就不要进来再出去，可以从北外环进入我们五期，甚至我们的这个旧市区。第二个功能呢，就是说我们这个市草大道呢，也可以经过我们这个跨港大桥，它变成和中华西路、安平路是平行的，所以会减低我们中华西路的一些这个负荷量。简单讲，铺桥造路就是干务局的本分，不过如何提升专业、安全为使命，并且以新的工法来增加效益，让市民幸福有感，拢是新的一档持续追求的目标。台南新闻军及何乔邦采访报道。